快跑！好烦哦，太多管制了。但有车吗？开始下雨了。 要去跨年了，今天歌剧院一定超多人，植物园一定也很多人。可是我朋友说，现在那个门口已经封了，然后他们去排歌剧院，歌剧院的入口也封了。感觉第一次来雪梨跨年的人数都会进。不知道我们去的时候是不是也都封了？毕竟现在已经是12点38分。 森林大冒险！哇靠！这是什么？上山采药区，酷耶！这边还不错哎。还不错。哇！有年纪了，没办法再走了。哇！看这个步道还好吗？哎呦，要修。这个吗？ 你把卡拜壳嘞，不要休息啊！现在重点是这边人超少，酷耶！这个 view 很赞呢。哪里？那超多船。 超多人！我的妈！不知道能不能够顺利找到我朋友。好多人！哎呦！哎，吓死！努力赶路的2个人，快跑！好烦哦，太多管制了。但有车吗？快到了！ 我的好累，好多人哦，太多人了。看，好像真的进不去了。都是人，已经进不去了。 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就是我与歌剧院。超多人，都是人哇！雪梨大桥啊！哎，看不到歌剧院，看不到。今天到歌剧院跨年就失败了。有那个在岸上吗？请问是岸上的这群人吗？跨年的。 No,
在这边跨个年也是不容易。用力！我要拍给人九令看。头低一点。你先过来，你先过来。好。要素质。走。我们刚刚去歌剧院那边全部都满的，然后那边岸上也都满的，所以其实完全进不去。你朋友那边视野好，可是你根本进不去就对了。而且我们刚刚原本以为可以进去，但是要坐船才可以进去。其实它也都全部那边要坐船的人才可以进去。对啊。但是我没有搭到船的。为什么？就是还是可以搭船到那边，我们从歌剧院搭到那边。哦。我找好了，你确认一下。好，我相信你。而且我朋友他们7点多就去排了，我看他们里面其实没有很挤，人还蛮空的。可是现在就是完全进不去。7点。但这边 CP 值比较高，这边是下午来，然后又可以，而且很清楚就正对那个大桥。够棒了，我觉得我宁愿在这里，可以舒服一点的。而且你看那些船应该也都在等那个。对啊，肯定的啊。我觉得燕说晚一点，搞不好他们还会再开前面一点呢。你看他们也在占位置。那边500，这边不用钱。还不止500，我朋友说涨到800。不是说2万吗？台币差不多。我们饮料是哪一个？对啊，你们比较贵啊。开始下雨了。为什么我就一直洗啊？你要去？走。带把伞出来。这雨怎么感觉越来越大？有点不妙。其实我也有带伞，但是你没带伞？有我带，赶快撑起来呀！等下我看一下。看在那个黑色包包。在黑色包包里，好，大的油，可以哦。那个鲁鲁米。这个吗？拜啊！回来哦，吴翠妍，你们赶快买完回来，然后我要去洗手间。对，分开坐。然后东西。啊，还是下雨了，今年。把垃圾拿去丢好吗？这个谁的袋子我先借一下，先清一下，不然已经没有位置了。这一草是有直升机耶。对，可以丢掉了。你不要啦。那个你拿着好了，因为这个袋子可以再拿回来装。你不要连这个袋子直接丢好吗？很浪费。它烤完好硬的感觉。所以你也吃这个吗？我看它的一直有蚂蚁。对，一直有，你要把它吹走。这个不能烤了，不马上吃啦，没有马上吃一定硬掉的啊。咸的好吃，如果是咸的好吃，还半价。一片一片这样吃就好了。准备要咬下去了，你咬。因为它烤过了啦，然后烤的已经干掉了。它的蓝莓是一颗一颗的哦。我原本要选那个巧克力可颂，可是说卖完。不然你看起来超难吃。真的硬。还要分吗？对吧？我有啊，刚才你知道，我也吃太下了，我就想要吃牙齿要不好，所以我才会说你要不要分一半？你看超硬的，跟石头一样。不夸张。我正好，我们还有2个买，然后我们再交换。他不饿。好吃吗？他在后面的吗？我觉得8点以后天都亮得很，对吧？暗得很快。开始在天外。我怕等一下你们这个路会不好走。好吧，等下去上。倒数了，同烟火。谁在倒数？家庭地位，现在几分了？57。现在几分 ？Under the moonlight, only the moonlight. It's a bit of rain light. I do right. 这出是我要扛。哇！
的家庭聚会吧？哇，超美，好多人。哎，那家超漂亮的。哇，圣诞树还在耶！哇，而且他们还有鼓哎。真的吗？现在看完儿童烟火，来上厕所。流动厕所的穿搭。等他上完厕所就要回去原本的地点，然后等12点的烟火，现在9点已经放完了，很精彩耶！现在排队厕所的人超多的。哇，这间真的好美哦，超爱这间。爱落地窗。你可以买一间给我吗？好，我要分你买给我。你要入住我家吗 ？OK。如果我买了，我送一间房间给你。好。我录 vlog 讲话不能那么粗，好漂亮哦！笑死，超嗨！啊，他们真的超嗨！还是我们要放东区？那我们台湾的呢？我们要放什么歌？他们真的超嗨！Yeah, he asked where are you come from? I'm from South Africa. Oh, South Africa. Oh, okay. I'm so sorry. I visit family in Australia and Indonesia. Okay. 他是爬山的队形， Oh, A Africa. city called Cape Town. Cape Town. It's the very, very tip of Africa. 可以 The southernmost tip. 再15分钟就跨年了，耶耶！很敷衍的耶。好，照一下。哦。So I came up. 我们的打光师就是这么的不尽责。I'm flying in the morning. Oh. Just one night in. 这里面还有一个。It's a good night to be here though. Yeah. 没有了，那我要 Only 15 minutes left. 是谁的？里面还有一个谁的东西？谁的？还有一个哎，这是简单。我的。你的，你可以帮我拿我的袋子吗？好，你的袋子，等我一下。这个蓝绿色气氛是谁的？气氛你绿。这个是谁的？我的鲁鲁米。怎么走就走？这是走下面，然后直接是大马路。哎，我的那个嘞？啊，我们的这还这么多哎，他人真的超多哎，你知等下不要道吗直？接抛在毯子里，然后等下好啊。好开始跑。哎呦，倒数5分钟了，我们的人都站起来了。因为我可以踩在空气中。屁呀，很危险呢，小心哎。我选。下什么？后面的朋友。下什么？哎，这么样可以？笑死！59了，跟我找不人。不行啊！这样子刚好，这样子刚好。我会抖哦。没关系，你尽量不要抖，尽量不要抖。我尽量抖哦。59了。最好不要。请问有人在倒数吗？现在几秒了？哎，现在几秒？5、4、3、2、1。
班车要开了。走到这已经1点24分，结果现在快到家的路上倾盆大雨。祝大家2024年快乐，拜拜。